像打铁铸剑一般，一锤又一锤，千锤百炼，百炼成钢，打掉杂质，淬炼出捍卫主权、守护民主钢铁般的意志。赖清德展开团结10讲，在以团结为主题的第2讲中，他提到要用民主淬炼团结力量，需透过一次次选举和罢免，打掉不利于民进党执政的在野党杂质。那么，民进党这个当初不被国民党所容纳的党外杂质，是如何一步步登上历史舞台的？自20世纪60年代起，台湾经济开始腾飞，大量劳工阶级以及中产阶级的台湾人民也开始日益崛起。由于这2个群体的民众都长期受到国民党政权的打压和剥削，他们逐渐走向了统一战线，形成了岛内党外势力。1978年，蒋经国子承父业，成为台湾新一任领导人。为了兼顾国民党政权在台湾的统治，他开始推动国民大会代表直选，党外势力也有了入选希望。然而，1978年底，美国突然与台湾断交，蒋政府的国际合法性再受打击。为此，蒋经国火急火燎地叫停了新选举。结果进一步加深了党内外势力之间的矛盾。1979年12月10日，台湾爆发美丽岛事件，美丽岛杂志社公然与政府作对，在高雄发起了民主示威游行活动，2万多党外人士齐聚一堂庆祝世界人权宣言发表1周年。蒋经国下令对游行人群进行了暴力镇压，上百名党外人士以涉嫌叛乱罪被抓扣，其中有8人被以叛乱罪起诉。与此同时，15名律师顶住台湾当局压力，执意为这8人辩护。不过，8人最终还是被判刑12年到无期不等。值得注意的是，这23人正是后来民进党的骨干分子，其中就包括了陈水扁、吕秀莲、苏贞昌、陈菊等人。美丽岛事件之后，党外势力的活动愈演愈烈。终于，在1986年9月底，以台湾本土势力及党外运动力量为基础，民进党在台北圆山大饭店正式成立。虽然民进党成立初期就表现出台独苗头，但是重点仍放在关注劳工、环保、农民、妇女等弱势群体，呼吁增加社会福利，减轻人民负担。与国民党维护权贵资本利益的右翼色彩相比，此时民进党算得上是中间偏左的政党。然而，随着流亡海外的台独人士返台，并加入民进党，并通过了关于台独的《台湾前途决议文》，这种政治力量逐渐绑架了民进党。回顾陈水扁职业之初，他创办的律师事务所叫做华夏律师事务所，而民进党创党发起人朱高正后来又退党成立了中华社会民主党，证明一开始民进党人在台独上没有共识。这也是民进党把台独当作政治操作的工具以后，创党元老们纷纷出走的原因。请问民主进步党为什么不叫做台湾民进党？民进党为什么不叫台湾民进党？为什么没有台湾2个字？当我们民进党成立的时候，我是中央执行委员，我们有大陆委员会，我们不是中国委员会。台湾很多历史都被切割、阉割，以及后来拿到权力的人总是把前面全部切掉。在台湾想做一位不被台湾历史条件绑架的中国人，有多么困难？谢谢。